店铺正好到了一款带屏幕的新品键盘，来自一元素的 Z99 Ultra。网上没有介绍一元素这个品牌呢，那正好介绍一下这款键盘。像一元素这个品牌是专门做网吧产品和外贸的，它也有另一个品牌叫红龙，也是小有名气，所以产品质量还是过关的。这个新品我到货也是试了一下，首先说这个外观的话，它采用的是一个雾透的键帽，用的是 IMD 的一个夹层工艺，它的字符是属于夹到里面的，所以长时间使用的话也不会掉色。那这样的话，键帽整体是比较好看的，可以通过 Fn 按键加 Shift 去调节键盘的一个灯效。由于雾透的键帽，整体的灯效还是非常好看的。在键盘的两侧也是有一个这个 RGB 的流光灯，上方是一个可以调节音量加减的旋钮，按一下就可以切换模式，可以切换灯光颜色、灯光亮度、灯光速率、语言或者说时间的一个切换。再按一下可以去切换成动画模式，这个屏幕也是支持自定义的，可以想要的 GIF 图或者说视频、图片可以放到上面。键盘也是无矫正砂把的，支持市面上90%的轴体。这个键盘带的是银幕轴，类似一个麻将音的手感。键盘的驱动里边可以设置灯光的一个背光颜色和灯效，包括按键的设置，这些功能可以看一下。键盘红，其他设置包括可以设置 WASD 的切换和关闭 Windows， 以及键盘的回报率。显示屏设置，这里边可以上传图片或者视频。这就是一元素的这款键盘。